各位观众朋友您好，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《大法古》节目。我们常听说过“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”这句话。那当然，我们不可能说把杀人的刀放下，我们站在那里立刻就成佛了。那么这句话真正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它在佛门中的典故又出自于何处呢？我们现在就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在《法华经》里边呢，讲到成佛的这个观念呢，有两种啊，一种呢，就是真正的完成最究竟的佛果的位置；另外一种呢，是只要你自己能够接触佛法，相信自己能成佛，有这个愿心要成佛，那就是算是成佛。一个是叫做成的因中的佛，一个是成的果位的佛。那么因中的佛应该从《涅盘经》来讲有三种一种就是本来具备的佛性，任何人呢本来就有的，任何众生都有成佛的可能性，但是他还没有开始修行呢，这个佛等于是睡着的佛。另外呢，就是叫做这个因缘来促成他成佛，那就是修行呢六度万行，修行呢四摄，也就是说修行菩萨道。在修行菩萨道的过程之中，任何一种修行都算是成佛的一个过程，也可以说就是成佛的功德。那么一直到最后，就是完全成了佛了。那么在最后那个佛叫什么？叫是究竟的佛。所以分成三个阶段第一个，原来的一切众生都是有佛，那就叫什么？叫做理佛，这个本身就是佛，离体就是佛。可是呢，另外一种在修行之中过程的呢，那么修行的佛，也就是说你一边修一边修的时候完成，朝着佛的方向走。那么现在讲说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这个意思就很容易懂了。就是说自己本身呢，你就是一个屠夫，一个杀人不眨眼的魔王。可是呢，当你自己能够愿意听到了佛法，有悔过，而且呢发了菩提心，自己呢从此以后不仅仅不再杀人，而是要行菩萨道了。这样一个就是等于说，就是回头是岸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立地实际上你马上你已经完成了走上佛果位的第一步，那也叫做立地成佛我们一般的人呢，是不是能够做得到呢？我们一般的人因为遇不到释迦牟尼佛那样子的一个好的因缘，我们自己可能也没有这样子的一个福报和善根，但是呢，我们至少可以学习做所谓回头是岸吧。我们在茫茫的大海里边，一直往海外走的时候你离岸呢越来越远的。可是呢，你只要你调个方向那你的方向就是向着岸了。回头是岸，你还是要往回走还是要往回开你这条船或者是你这个在水里边游，你还是要游上岸去。但是呢，你距离的岸呢越来越接近了，你的面就是对着岸的，这个就是叫做回头是岸了。所以浪子回头是非常可贵的事。因此呢，一个杀人不眨眼的魔王，或者是呢做了很多很多坏事的人，
他也有福性呢，他也有善根呢，他只是由于他的业障，使得他变成了那么坏的一个人。因此，站在佛的立场，站佛法的立场，我常常告诉人，我说人呢，没有好人，没有坏人之分，人就是平等的人。不过有人做了好事，所以说人家把他当成好人；有人做了坏事，所以就把他当成坏人。其实好人有时间也会做坏事的，假设弄得不好，他可能做坏事的。恶人能够有因缘给他感化他，他也会做好人的，他也会做好事的。不过呢，恶人呢做了大恶事之后他想到要做好事的时候，可能已经没有机会了，因为他已经被抓起来，已经要判了死刑，已经没有机会再做好事，所以这种是非常可怜的事。但是站在佛法的立场，就是说已经被判了死刑了，我们还是相信这个人将来会成佛，所以说还要尊重他，他这个人呢将来还成佛，还要不要放弃他，我们还是要劝勉他、慰勉他、鼓励他，希望他能够回心转意之后呢，就这一生已经没有机会，来生还有机会啊。这一生没有机会，我们劝他念佛，念佛以后也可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以后，他也会发菩提心呢，也能够成为一个菩萨，再来救度众生呢。因此呢，所以对于这句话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我们一定要说，这个有两层意思。第一，放下屠刀以后，真正的能够善根成熟的时候呢，可以开悟的。另外呢，善根成熟的时候，已经没有机会开悟，但是呢，他会回头是岸渐渐的接近于成佛的一个方向，或者是成佛的一个境界。所以这个两种意思在里。关于这个立地成佛的这个故事呢，在禅宗的公案里头也有的。但是呢，我想今天呢讲到这儿为止就好。